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浩然哥哥，你也可以叫我浩然哥哥。觉醒之战这2天又上线了，我本来是想打2把好玩的素材，跟兄弟们整点下饭菜的，结果上来第1把他就给我随了个诸葛亮，嘿呀，好家伙，这诸葛亮直接把被动5个球改成了10个，打人身上就跟机关枪一样，嘚嘚嘚嘚嘚嘚嘚，然后大招3倍龙吸水，就离谱。前期你只要稍微发育一下，然后打团之前对着野怪叠个几10层被动，往人堆里一跳，213开个金身，然后就嘣嘣嘣嘣，就是我奶奶过来玩都能嘎嘎乱杀，完全都不需要脑子的啊！这把随随便便就杀了30多个，然后我就一想，那就做个诸葛亮的集锦视频也不错啊，但是摇不到了呀，身上就3000多钻石，赚到最后搞了个刘禅出来。本来我已经想着摆烂快速结束下一把了，结果不玩不知道，一玩吓一跳呀！兄弟们，这刘禅的技能更离谱呀，大招直接就龙卷风转到死，而且范围巨大无比，管你是貂蝉还是什么东西，碰到就被连环眩晕，而且他这个大招的伤害还是可以暴击的，都是无语的，你也看不懂，反正。所以这里给大家推荐一套无脑秒人的出装 ，CD 鞋、暗影战斧，然后再买一个陨星，就先把 CD 给拉满，大招只有10几秒，无限控人，然后买宗师、破军、碎星锤、不祥和魔女。你要是觉得还不够爽，也可以把魔女给换成无尽，就只要有大招闪现，直接把对面人给转麻掉，嘎嘎快乐，谁玩谁知道啊！还不赶紧去搞一把？另外，他这个觉醒之战开不了多久的，还有什么想看的英雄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多搞点钻石，再给大家整一波。视频最后还请观众老爷们点个赞投个币，求求大家了。